这次收到的是客户寄过来的珐琅徽章，客户很喜欢的一枚。这枚徽章是由苏联造币厂制作，勋章直径 5.8 厘米，厚 1.8 厘米，银质镀金。正面上方一面飘扬的朝鲜国旗，上书朝文自由独立。五角星中一名指战员正挥着手枪在战斗中带领战士们向前冲锋。背面有朝文2级自由独立勋章8字，中心有一小圆柱形螺栓，上面扣有一个圆盖形螺帽。可惜这枚徽章客户收到的时候，五角星的地方已经破损。之前用了滴胶号称冷珐琅的方式修复，没过多久就开始变色有划痕，于是交给我们把高温修复。首先我们要把滴胶的部分给小心去除掉，然后再处理珐琅的部分，全部清除干净以后开始试色。因为客户寄过来的徽章银的程度不明，而且要在上面烧红色，是比较有挑战的。还好我们红色比较多，给实验了最适合在这个银质上烧制的红色，蓝色用的是英国的一款徽章蓝。全部烧制后，小心打磨掉不平整的部分，然后开始镀金。大功告成。客户看到后也是非常满意。